刚出现，许多关于 Google Pixel 3系列新机的谍照和影片，在 Apple 新一代 iPhone 发表会前夕， Google 终于出手，预告10月9日 Pixel 3两款新机将在纽约登场亮相。有一些新的就是 Android 9.0 的，针对说刘海屏设计调整之后自家出的，然后到底 UI 上面会不会有跟 OS 比较深整合，是比较值得观察的地方。目前市场传出的规格 Pixel 3和 Pixel 3 XL 荧幕尺寸分别为5.5寸和6.7寸，新 iPhone 则是5.8寸、6.5寸和 LCD 面板的6.1寸。处理器部分 ，Pixel 3系列搭载高通 S845， 新 iPhone 配有效能跟省电效率提升不少的 A12 处理器。不过在续航力部分 ，Google 新机略胜一筹。iPhone 这6.1寸机型上面会有双卡双待的设计，那这 iPhone 的机型上面过去从来没有出现过的，那可能是因为亚洲使用者的需求，那也可能会是一个新的突破点啊。毕竟 iPhone 可能要做出跟其他商跟过去相比有多一点的竞争力或吸引力。Apple 和 Google 新机据目前市场传出的消息都属于小改款，但发表会上还会不会有什么新亮点？外界拭目以待。三立新闻徐正林、刘梦三台北采访报道。